大家好，我是胡文轩。今天我们来读读信。新入 SQY 的七个小朋友出道一周年快乐。时间快又慢，留给 SQY 只有一年了。你们会感叹吗？会珍惜吗？对我来说，我把有 SQY 存在的每一天都看得很珍贵。出于好奇，从你们一出道开始就关注了 SQY 每一个动态，却不记得从哪里开始牵挂变得这么深。也许是你们在一起打打闹闹的笑太有感染力，团魂太让人羡慕，追寻这些不过是本能。逆缘出动和日常变着花样的营业，我发现你们呢是我见过距离最近的偶像。如果说月亮太远，月光不暖，而你们像是包容一切的天空，像我抬头喊得再大声一点就有回音。三亚海边，你们对自己的喊话还记得吗？那些感动过热血过的东西应该永远鲜活。因为团体才好好认识到你们每一个人，细看性格很帅，可以说吗？笑起来特别好看。小杰慢热的性格仿佛看到我自己啊，勤奋乖巧又机灵，好像一个小 AI。 听小伙你在读信的时说的去主动爱人爱这个世界，很感动啊！自由与温暖可以分我一点吗？可以可以。阵阵团综里看到你一个人收拾，总感叹你的懂事啊，又是最元气活跃气氛的那个人。叶子不要说不知道粉丝喜欢你哪点，你的谦逊正直很珍贵。人与生活化的微博自评我笑了很久，知道你为了音乐做的选择是看起来很软很温柔，实际有趣又勇敢的人。默默总是笑眼弯弯，脾气很好，天然可爱的哥哥，很想对你们说坚持到现在辛苦了，要相信你们值得永远闪闪发光。毕竟我们没架子，不拘谨，元气满满的 SKY 在哪里呢都是最抓人的眼球，这样感染他人的快乐应该永远收获鲜花和掌声。我们 SKY 队友快快乐乐赚大钱， Wings 会一直陪伴天空少年们远走高飞。所以最后再夸夸你们，你们每一个的舞台我都很喜欢很喜欢，希望下次在演唱会和你们见面。很感动，非常感谢你对我的支持和热爱，然后我也很荣幸为你们去带来更多的快乐和能让你们自豪的东西。自由温暖，大家共分享。好，现在来看读读我自己的啊。距离开始喜欢你的那天好像过了很久，又好像还是昨天。一路走来很开心能与你一同感受着喜怒哀乐，一同进步，一同成长，也一定会一起变得更强大。因为有你，生活增添了好多难忘的瞬间，有了更多美好的期许在你身上。我看到了蓝天大海和充满能量的大男孩该有的样子，看到你傻乎乎的笑，所有的不开心呢都消失了。总之喜欢你真的是一件超级开心超级幸福的事情。前路漫漫，愿理想与热爱并肩，期待着看到你站上更大的舞台。夜空中星海浩瀚，无论是唱跳歌手还是新人演员，每一份热爱都会有回响，以后一定要长长久久的见面啊。很多人正在爱你，很多人将会爱你，星云一直一直都在蔓延。成团一周年快乐。其实你们一直也在跟我说会有人爱你，会一直陪着我，对，很安心了。就可能再怎么样就是有不好的事情啊，或者是有各种各样的烦心的事情，只要你们说你们一直在，我真的很
很温暖，就像自己家里人一样。我一直说过我不是非常优秀的人，但是你们总是在夸我呀，总是在就是支持我，给我力量。我以前我真的不懂啊，不懂什么叫做加油和一种不懂那种情感是到底是什么样给人一种什么样的感受。但现在可能是因为长大了，可能是因为年龄大了点，就还是慢慢感到那份真挚的感情，希望我们。